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今天呢，再说一下油价的事儿。油价的事儿啊，其实牵动着每一个人的神经，因为现在呢，这个油价呢和我们的生活成本呢各方面呢息息相关，包括我们吃的粮食。粮食呢本身为什么跟油价相关呢？因为现在农业实际上是石油农业，建立在消耗石油上。你不光是农业机械都是核油的，你包括呢，你做这些化肥都是石油加工的，所以农产品的价格和石油价格高度挂钩。你这个世界呢，前边说嘛，说是粮食危机，所以什么粮食涨价什么等等等等，粮食涨价的背后啊，和石油涨价是相对一起的。现在呢，其实对于西方世界的主要矛盾压力。实际上是通胀，你要想压掉通胀呢，一定要让油价下来。而且呢，现在油价下来呢，对这个资源国来讲就是很大的打击了。而且资源国呢，现在等于都在对美国翘尾巴啊，不光是这个俄罗斯呢，打了俄乌战争，赚得盆满瓢满的，包括呢，你像沙特呢，坚持和俄罗斯搞。欧佩克加，不光如此，沙特还想申请加入金砖组织呢。所以你想，这个美国能高兴吗？就等于你现在呢，油价一高以后，所有的资源国呢都在挑战西方的秩序。你这个价格跌下来，对西方有利，所以你就知道这个价格去怎么去操控啊。现在在这个石油的价格呢，还是操控在西方的手里头，而且呢，这个操控呢，这价格高度的依赖于什么？就是等于在金融市场控制之下。你可以看到，现在这些金融市场里头呢，还有各种金融的衍生品。你看前边的那油价的话，就是什么？中国觉得低跌的够低了吧？有人想做一下油，一下子的结算负的。按照这结算负的，你想多少人吃了亏呀？而现在呢，油价呢，前边曾经摸高到120，我们也说了，这120以上呢就不调整油价了。120以上不调整油价的背后啊，其实我很担心听到一些坏消息，那就是，有些石油公司嘛，中国的石油公司嘛，又有一点亏损呐，或者什么的，跟人签了120美金什么保死价格的一些结算协议啦之类的。你知道这个事儿，经常是什么呢？石油啊涨啊跌呀，亏的都是中国。实际上那个市场在人家手里嘛，你就是说你跟庄家的赌博呀。你总是要吃亏的，现在呢，人家庄家自己呢需要石油价格下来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呢，现在的油价呢，最低反正已经美国的德克萨斯原油嘛，已经低于90美金了，也就是呢，你回到了俄乌战争开始前，但是呢，俄乌战争开始前啊，石油也是在高位，我一直说石油的很重要的分水岭。实际上呢是在65美金这条线，你在这条线之上呢，还是属于这个卖方呢比较强盛，在之下呢买方强盛。实际上，好多人家老说石油这个市场啊怎么着的时候，大家就那不想着是买方市场还是卖方市场，谁的市场？对吧？你的买方市场和卖方市场呢，对这个问题的理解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实际上现在呢，石油的话显然是一个卖方呢，还是属于强盛的阶段，所以这个油价呢，虽然跌了，下边呢可能还有反复，但是对于中国来讲呢，是个好消息。而且呢，我们还其实还可以想是这样讲，这油价跌了以后。跌到这样的一个状态下边的，对于俄国实际上是一个小警告。所以下边这油价怎么走啊？你看着这俄乌战争怎么去发展？然后呢，
等这个欧洲天冷了，会有什么变化？但当然，这个中间呢，现在欧洲也在说了，我们要烧煤了，好多这个烧油啊、烧天然气的我都减了，对吧？或者说有些天然气呢，还甚至有些换成油的了，但是呢，整体的欧盟说，我们把这个火电呢，起来，把这个煤呢重新拾起来。天然气的需求呢，我要放缓，反正对世界啊有点影响。然后看这个影响呢，对于俄国人肯定是说你到天冷了去看。再下边的发展呢，基本上可以这么讲，就是说你到了天冷了，你再看一看，然后呢再过打过年，再怎么怎么着。然后呢，如果油价呢，如果再回到呢买方市场，就在下边啊，一下子的那个。可以看一下的，就是在65美金以下以后，就是啊，原来油价呢在40-50美金徘徊的时候，那么可能俄罗斯的很多态度的，这俄乌战争的态度又是不一样了。对于这个油价的杠杆啊，对俄罗斯影响非常大，因为俄罗斯的很多油的采购成本是很高的，运输成本是很高的，在西伯利亚呢。俄罗斯采的一些油啊，它因为比较重油，它的冬天都是会冻住的，输油管道要加热的，它能冻住的话，这影响就当然就是大了。你不像说沙特阿拉伯这些轻质原油，它采油成本几个美元，俄罗斯的成本呢都是在几十美元，所以你这个油价呢一旦跌于这个它的成本线之下呀，是会让俄罗斯极其的难受的。它的这个杠杆就在这儿，你包括呢，你像委内瑞拉，现在日子好过了，但是委内瑞拉的那个采油成本，人不是说了吗？高于50美元，所以他到时候油价低于50美元的时候，他就要求跟中国的结算怎么着，否则呢，他等于那石油收入变成一分都没有，委内瑞拉当时就出了很大的问题嘛，所以下边的这个石油的话呀，我觉得会，你很快又会看到。石油呢，那个再跌，对于俄罗斯的战争呢，西方啊，会让它挑战它的成本线，让俄罗斯呢难受的。所以我说，有的时候呢，一些事儿不用急着表态，但会有俄罗斯求我们的时候，也就是这个道理，对吧？我们干嘛要是在他自觉感觉良好的时候？你要去帮他呢，等他求你的时候再说吧，对吧？他实际上呢，其实，在那个俄乌战争刚开始打之前，他也是先到中国来，先跟我们签了石油的一些什么协议，然后开的打，然后呢，等他打到他真真正呢，他那个石油价格呀，各整个资源供应啊，他的外汇呀，他真正的受到压力的时候，可能呢还其他事儿才好谈。现在俄罗斯呢？状态还是不错的。我一直说，不是那么容易制裁死的。它毕竟它有资源，也就是这个道理。谢谢大家，今天关于油价的问题啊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下期再见。